嘿嘿，这边我熟悉的土地，我要回来了。这发什么神经，哪天不回来装什么海龟呢？该回家，饿死我了。哎，对了娘，你要这么多鸡冠油能吃了吗？妈呀，这白给的还有嫌用多的。走，一会儿娘给你做一个红焖鸡冠油吃。走啊，红焖的不得老腻了，能好吃吗？娘，你还是靠着油资了，做个大懒龙吃吧。那你啥呀，这玩意老解馋了，回家一定要把咱家酒给藏起来啊。嗯，要不然别看着油资了又想喝酒了。可不咋的，这玩意下酒才香呢。嗯，俺俩赶紧去藏去。哎呀妈，嗯，你说你吃个饭说那么恶心，对，俺可下不去嘴。那你不跟喝油一样吗？还是俺这个好吃，是不是爹？嗯，好吃是好吃，但不差点意思呀。哎，我那酒我放哪里了？酒什么酒？你告诉你啊，一口都不准我喝。你自己多沉，你自己不知道。哎，行，我不吃了，上小屋看会眼去。啊，去小卖铺，爹，你等俺一会儿。不是，你真的去干啥去啊？爹，你看给你拿啥了？啊，油渍了，还是我姑爹馅儿，走，大酒一走。哎爹，俺娘为啥一口酒都不让你喝呀？谁知道呢，一天跟神经病似的。就是的，俺娘管的也太严了。哎爹，用不用给你拿个杯子呀？哎呀，不用啊。啊，真香、哎。就是这个味儿。哎呀，爹，你没事吧，爹？那孩子，我没喝多，你别扒拉我。给我来点酒啊。哎呀，终于知道俺娘为啥不让你喝酒了，你真是一逼倒啊！咱也就回家了。抖音。